咱就要来介绍四十三愿哦，请菩萨大德来看下这边的经文第十一页第二节来看去。我作佛时，下庄地坐，上至虚空，宫殿、楼观、池流、花洲，国土所有一切万物，加以无量宝香合身。其香普遍十方世界，众生闻者，皆受佛行，若不尼者，不出正觉。经文到这是一段，这是四十三愿宝香普遍愿。这一愿无用破分啊，甲头前边的一关啊，七条十方愿，这就是啊，向光普摄十方众生。这啊，甲大势至菩萨伫《金刚经》念佛。圆通中啊，头顶边所讲的完全是一样的。所以啊，念佛的人徛大爱精神，常常用向光庄严之时。咱啊，看到这向光庄严啊，就爱知影讲，一定是。念佛修净土，香光就是为这愿讲的，伊也就是为这个《楞严经》大势至圆通中大。头前边迄关，伊是广摄十方众生，伫遮所讲就是光香摄。咱爱知影，伫即个佛门啊，咱伫供养佛啊，决定一定爱用着即个供甲即个香啊。咱供养即个佛像，供养即个灯节啊，这就是讲啊，点香啊，这就是香啊，就是香啊。讲实在话啊，念佛的法门啊，确确实实是古代的讲了无唔对的啊。无量的法门啊，伊的门路虽然啊拢无共款啊，但是啊，伊最后的结果是一样的啊。亲像有一个出家师父啊，问一位巴陵和尚有一个问题啊，伊就问咯，伊讲祖师禅甲这个如来禅是共款的，或者是无共款的？这个巴陵和尚啊，伊就讲了。伊讲啊，咱这个世间的鸡啊，寒的时阵啊，伊就飞伫个树头顶边啊，飞去迄个树外头顶边啊。伊讲啊啊，寒的时阵啊，伊就会入水啊。所以这甲咱讲啊，这个寒的。情况啊是一样的啊，但是这个避寒的方法当是无同款的。若要达到同款的目的啊，
毋过啊，每一个人的方法都无同个，所以啊，讲道啊，毋是只有一条利益啊，嘛毋是讲每一个人啊都适合行同款的一条路啊。所以为遮，咱就知影咯。虽然这个佛法无量法门，伊的门道虽然无同款，毋过啊，同解尾个目标是一样的啊。最后，当归到净土，因为这个香味啊，这个佛光啊，逐天在咧接受一切的众生啊。咱讲一个较浅的，就是这个光啊，就是代表心地的正大功力，代表啊燃烧家己啊，照耀别人啊。会当牺牲家己，予别人得到即个帮助，特别啊，亲像咱古早时爱用的油灯啊，或者是即个蜡烛啊，即伊啊，放光照着别人啊，但是烧到到尾啊，你看即个油灯的油啊，就渐渐少了，即个蜡烛啊。烧到到尾啊，家己都烧尽了。这啊，都是在教咱学习下己为人啊。这是表这个意思的啊。那安尼，咱现在人都是用这个电火啊，用这个光灯啊。当然，这灯嘛是同款的消磨啊，但是啊，伊是无容易看会到的。同个简单看会到，就是蜡烛，因为伊烧的时间短啊。这予咱一个足大的提示，学佛的人啊，应该是爱安尼啊，爱会当牺牲。这是讲到这个光啊，但是啊，咱更加搁爱来了解清楚，这个光啊，就是代表为这个香啊，就是代表性、代表界啊。所以佛门常常在讲的，界定真香啊。六祖大师伊伫《大经》内底边，伊嘛有讲着五分发心香啊。即、这个香啊，着代表界、代表定、代表位、代表解脱、代表解脱之见啊。伊表遮尔济法。那安尼，咱平常时啊点香，或者闻到即个香的香味啊，咱着爱想到咱收的人收的是啥物呢？就是伫收即个五分法身啊，就是伫收即个戒、定、慧、解脱、加。解脱之见，因此啊，咱爱知影，点灯烧香啊，并毋是在照顾菩萨的啊。当然嘛，毋是讲点予即个护菩萨听的啊。这啊，是在提醒咱啊，时时刻刻咱家己的修行啊。如果若无用安尼的方法来提醒家己啊，
今仔咱下辈日子了，就用转去啊。那安尼，咱的功夫啊，就无法度来持续。所以啊，时时刻刻，正用安尼种种的方法来提升咱家己。所以啊，佛门大德平所有一切的设施设备啊，都是一个足单纯的目标，就是啊，提升咱家己袂使袂啊，提升咱家己袂使是啊，提升咱家己袂使污染啊，作用就是伫即个所在。这一段是咧讲西方极乐世界，不但啊，伊遐所有的一切万物拢放光，因为伊是信德啊。不但伊会放光啊，伊还佫有香气。咱讲到这个世界，咱这个世界珍宝啊，金鱼。赤珠玛瑙啊，咱这个世界宝物啊，伊有光彩，但是这个光彩啊，并不是伊家己本身发的啊，这是由这个光线照着伊反射倒转来。所以咱这边的宝物啊，伊是袂家己放光的啊，当然伊嘛无香气。不过啊，西方极乐世界的众宝，伊本身会放光，不但会放光啊，伊阁会放即个香气啊，真正是不可思议啊！所以讲，伊是真的香啊，感官嘛是真的啊。咱讲咱即个凡夫。三天无洗身躯啊，咱身上啊，就会放这个臭气。那安尼，这个臭气啊，是安怎来呢？这个臭气啊，就是业障啊，就是贪、嗔、痴的气味啊。咱啊，都唔知影贪。嗔痴慢疑是烦恼啊！那安尼，这个烦恼是啥物气味呢？咱若有几工无洗身躯啊，咱家己闻看觅下，烦恼的气味，咱就会闻到。所以啊，这个香气啊，是本性感悟所获。臭气啊，是本性灭了后啊，香的啊变成臭的。其实啊，这个香臭是一，不是二啊。那安尼要安怎转变呢？就是啊，灭五转变。安怎叫做世界的环境会当放光，会当放这个香气，咱为遮就会当来理解。讲到遮，咱就会想到老和尚伊伫讲经台顶捌讲过一个戏文老和尚，这个戏文老和尚啊。伊一年啊，较洗一遍身躯啊。伊个但是伊个衫裤啊，虽然啊有一层足够的油垢啊，但是接近希文老和尚个学生啊，因家己讲啊，伊讲虽然老和尚伊一冬较洗一遍身躯啊，毋过啊。伊的衫裤啊，